头条开讲频道开会员喽！邀请您加入会员，加会员支持头条开讲，一起成为最有影响力的华文新势力。我们讲这个兵力大不大？这个大，这个船也不大，兵力也不大。人呢？他能够反到中国大陆去吗？不会，不容易吧？这个跳岛战术，譬如说，支援日本的这个钓鱼台，支援日本的北方四岛的这个收复工作，那他是有能力的。但是你说这个部队拿来支援台湾的地面作战是远远不够的。所以他可以帮得了日本，但帮不了台湾。因为台湾要发起这个老共要发起战争的话，是因为海空是打击你的要点，但是你要武统台湾的话，它必须有大批的陆军上来，因为毕竟我们国军还是有相当的兵力啊。那你要很大的部队上来的话，那你这个陆战队的万把人、几千人，解决不了问题的。所以我都认为，他的陆战队跟他这几条所谓这个两栖突击舰呢，能够发挥的，我们讲大战略哈，大的战场是发挥不了太多的作用，但是他也不能说全部撤离第一岛链了，所以他这些陆战队也是安抚日本、韩国这些小岛上面的问题，北海道那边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在一个趋势走向，就是说当年是以日本、韩国的重大基地跟部队、飞弹、航母来做第一岛链，现在慢慢转到第二岛链去。所以这些东西，因为任何一个新的船出来是代表它一个走向。无人机参加在乌克兰战场上已经看到它的价值了，对不对？第二个，这个标准飞弹、这些刺针飞弹，用便宜的5万美金、3万美金的飞弹打掉你几十万、上百万的武器。那同样跳岛战术的想法也是这样子嘛。我派一个营不到的兵力，一个导弹连就形成攻击力量，是以最少的人，然后发挥最大的作用。这个就是可以套用叫做不对称作战。不对称作战，懂？好，来介大使。那我们刚刚其实听帅将军分析了这么多，重点还有一句话哈，听听您的意见。说美军现在没有要将这个刚刚我们在讨论的这个无人舰艇啊部署到印太地区的计划，这是真的吗？他讲的是真的，还是说那只是说说而已啊？这个我想他会这样讲，应该就是还没有部署过来吧？因为这个无人舰啊，它是刚刚成军的，它这个可能战力啊，还有它的这个战术啊，各方面啊，都还在发展当中。那其实美国军发展也蛮久的，它有几艘无人舰哈，有的还单独穿越过这个那个叫什么海峡？日本的金青海峡南边的那个就不是南美洲的那个南美洲中美洲的那个叫什么海峡？巴拿马运河。对。那另外它还有一个就是说啊，一个无人补给舰哈，曾经单独航行啊5000公里。5000公里。对，它这个事实上他们这个就是说已经有这个无人舰，而且加以演练已经有一段时间了。可是是不是能够？它基本上是作战辅助了，不是说真正的主要战力，将来都是要靠无人舰。他有讲啊，就是说其实是要跟传统舰队联合作战的。联合作战的。那现在很多都是辅助系统，不是就是像这个补给舰，它有完全这个无人的补给舰，在作战的时候把这个补给的物资送到这个前线。那所以是在发展阶段了。那你说要真正的主要的战舰要变成无人的话，我想还有很长一段时间呢。你这个随便一艘舰上面都是300-400人，那么在舰上，那一艘航空母舰是5000人，所以要把这种大型的作战船只慢慢都无人化，我想还有一段很长的路要走。的确好。那不过话说回来呢，帅将军继续请教您因为看到这次南韩呢，您刚刚讲到说把自己的这个最好的东西秀出来献宝那他这次呢也是史上最之最，动员史上之最，看看有什么呢？出动了世宗大王级神盾驱逐舰、张宝高级潜舰、文武大王号驱逐舰，还有首次出动独岛级的2栖突击舰。的确，我们也注意到，就是在这一次，不仅是刚才我们看到这个无人舰登场，还有就是这个2栖攻击舰。这个南韩这边呢，这个
是不是真的是在秀肌肉，而且是的确有看头呢？他这个看头是代表他当年的建军目标啊，建军目标，因为北韩的敌人你是陆上作战嘛，那跟日本的矛盾问题是独岛作战嘛，对不对？所以他建军目标一定是跟我的战争目标相结合的嘛。是。所以你看他这个有伯克级的类似的这个神盾舰嘛，那这个就是帮助锁定北韩的导弹跟防御系统。另外这个潜舰，韩国能够制造潜舰了嘛？制造潜舰的话，就在黄海、渤海湾到对马海峡，它有作战能力，既防北韩，也防日本，也防中国大陆。所以，它这个拿出来展示，也有像在军售参加展览一样的。很多国家都想买船嘛。是。那你怎么算？韩国的船虽然不算世界一流吧，至少也是2流以上的了，价钱便宜嘛，因为你韩国的造船业蛮发达。第二个，它的人力物力的价钱也不会像美国那么昂贵。现在已经是被中国大陆超越了吗？当然，你超越是你的事，但是南韩它也参加这次军演大拜拜，是很多国家把精品拿出来，拿出来的话就可以兜售在军火市场。你看我的船怎么样，表演怎么样，性能怎么样？它除了宣扬它的国力以外，主要它也是军火外销的。所以我们看他建什么样的船，一定是他的作战目标是什么。没有哪个花钱弄一堆废物自己没有用的啊。所以他展示这3款东西，也是他保卫韩国、大韩民国所需要的海上实力。因为在这片海域里面，渔权的问题很多，对不对？然后这个独岛的这个争夺也有问题。那么他也要防到俄罗斯在库页岛那边，他有海军实力嘛。所以我们看得很明显，这3种船是针对他需要的。是他需要。那么借这个机会做个秀，也可以卖。你像印度，很多国家都是没有这个造舰能力的，都想买嘛。是。你像菲律宾都弄一条很破的船嘛。是。所以韩国借机推销。不过你看，那美国大家都说，国防实力坚强啊。可是呢，最近我们看到连续有2个讯息啊，觉得说怎么有点掉漆。包括美国航母超级大黄蜂战机说怎么会被暴风从甲板吹落海了呢？再来就是美国下一代陆基洲际弹道飞弹试射与当地时间夜间进行发射10秒钟就爆炸了，2个让人都看起来觉得有点不解。第一个不算是什么，那是很意外的事。因为什么？这是常会有发生的事吗？这种是强风吹落海。对，因为你想想看啊，飞机从高空、中空、低空对准你的航母的甲板，那是跟火柴盒那么小的东西。船也在开，飞机也在动，风还有侧风，还有顺风、逆风，所以这个驾驶员。你稍微低1公尺就撞到船甲板了嘛？高1公尺可能落地的时候不够，那就加上旁边一有侧风的话，它就翻了嘛。所以这个事情不代表它的弱点，这个东西只是叫做意外。下面这个是看出问题来了。下面的问题就看出，你看为什么美国，我讲嘛，他 NASA 开始。30年前就开始投资，慢慢少了嘛，不像跟俄国在竞争登陆啊，什么东西，登陆月球那些东西，它的火箭推力始终有问题。它放卫星都要跟人家俄国租借嘛，那从太空接太空人回来也要跟中国大陆跟俄国打商量嘛。对，所以它这个弹道飞弹都算是大型的火箭推动。那这个东西。上升10秒钟发生爆炸，因为通常一般来讲，做这个大型的这个火箭的推进器的话，它有固体燃料，有液体燃料。那这2种区别很大。因为作战的来讲都喜欢用固体的，因为液体的话还要充气啊、加电啊，很多。对，这个弹道哨兵爆炸代表它的。飞弹是有点问题的，这个东西它就要好好检讨。上面那个问题不是什么问题了，也就是说，你顶多检讨说航母是不是顶风在航行。
纯属意外就是了。哎，对对。这里帮你大家科普一下，有些人可能还不知道，旺旺水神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与病毒细菌作用打架完之后呢，就变成了水，温和不刺激，它比酒精跟漂白水呢更环保，适合长时间多次频繁的使用。请赶快上快点购，买的时候记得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有折扣哦。